为什么电钻在急停的时候会有咯哒咯哒的声音？比如这样。尤其是大有道5208反映的兄弟们最多，为什么呢？咱们今天把机器做一个拆解，给大家讲一下这个急停刹车的一个原理和咯哒咯哒声音到底是从哪儿发出的。为了给大家解释清楚，我现在拿出了这台反映问题最多的、声音比较响的大有5208来做一个拆解。这台机器的拆解呢，就可以代表99%的电钻发出的这个声音到底是从哪儿发出来的。咱们现在先把镜头拉近，咱们把这个齿轮箱给拿出来。现在呢，我们把齿轮箱上面的4条螺丝紧固螺丝给拆掉。螺丝拆掉之后呢，我们把扣在齿轮箱的后盖板拿下来。我们把一层一层的把行星齿轮和齿圈都把它拿出来。我们来看这个地方，就是发出咯哒咯哒的声音。我们把这个垫片先拿出来，大家看到里面3个圆柱体了没有？它就是发出咯哒咯哒声音的罪魁祸首。这个东西它起什么作用呢？之前我给大家讲过很多，它就是我们电钻的轴锁。什么叫轴锁呢？我给大家再解释一遍。比如我们去拧上劈头的时候，它是不会连轴转的。我们看，不会连轴转的。这样上劈头取劈头的时候非常方便。老式的电钻没有轴锁，等于就是没有这3个小柱体，所以说它上劈头的时候很难受，会使用双套的一个夹头，而且会很长，所以说不舒服。现在的电钻一般都有轴锁，为什么轴锁它会发出咯哒咯哒声音呢？我再来给大家详细的说一下。首先呢，这个是卡我们轴锁的一个部件，里面是插在3个小圆柱体上面。小圆柱体和轴锁这个地方呀，它是有一定的间隙。什么叫间隙呢？肯定它不会是紧贴紧的，而且是小圆柱体与这个部件呢，它中间是有一个间隙的。我们把圆柱体拿出来，大家看一下啊，它是卡在这个地方的。我们看，中间是有间隙的。当电钻进行急停的时候，它的这个部件就会碰撞小圆柱体，发出那种咯哒咯哒的声音。大家不知道能不能听得明白？为了猜想这个验证的，我们现在把3个小圆柱体给拿下来，全部取出来。我们再把电钻安上去，看它还会不会发出这样咯哒咯哒的声音。大家可以看到3个小圆柱体和垫片我都已经取了出来，现在是没有安装上。我们可以把齿轮箱拿看一下，已经没有轴锁了。我们可以看到可以连轴转。现在咱们呢，把它安装在这个台电钻上面，实验一下，看它会不会发出咯哒咯哒声音。为了节省时间，我就把壳子扣上去，没有把螺丝拧紧。我们依旧把快慢档开关推了上去啊，因为这样我们慢档与快档都要测试一下，看它到底有没有轴锁敲击的声音。我们手按着啊，我们先把它拨到慢档。首先慢档是没有敲击的咯哒咯哒声音啊，因为我们把这个轴锁去掉了。我们再把它掰到快档，也没有咯哒咯哒撞击的声音。最后呢，证实了我们这一个猜想，咯哒咯哒的撞击声音就来源于轴锁与之间小部件的一个间隙的急停的一个碰撞声。好了，我就给大家解释这么多了。如果大家有任何以后电动工具各种疑问，在下方留言或者私信，小爸能帮大家解决，都帮大家解决。感谢大家，我是小爸。